大家好，我是豆豉。今天分享的呢是鸡蛋的吃法，用的呢是这个鸡蛋，它比土鸡蛋还要更小一点点。鸡蛋呢先放到一边，先来配一下食材。小米椒味道辣，只需要用到3到4颗。把它从中间切开之后，然后将小米椒切成碎。大蒜有杀菌去腥、增香的效果。大蒜籽3颗，拍扁之后把它切成蒜泥。小葱既增香也点缀。葱白跟葱叶分开，葱白呢拍一下，然后切成碎，跟小米椒和大蒜放到一起。葱叶另外单独葱花，放到一旁备用。最后拿来一个小碗，加上食盐、白糖、适量的淀粉、少许生抽、适量的蚝油，再加上少许清水，然后把它搅拌均匀，制作成大半碗的碗汁。起锅热油，小火，锅里呢放一点点油，把鸡蛋入锅，分别的全都煎成煎蛋。我这个鸡蛋个头这么小，因为它是乌鸡蛋，看起来就像缩小的鸭蛋一样，颜色白，有点发青。自家养的乌鸡蛋比一般的土鸡蛋更加营养。入锅之后煎到两面都微微焦黄，挨个煎好之后，先放一个勺子里备用。用锅里剩下的油开始起锅，把大蒜、小米椒以及葱白入锅，稍稍的煸香。煸香之后加上番茄酱适量，它让今天这道菜有一种酸甜的口感。番茄酱炒匀之后，把备好的碗汁呢倒入锅中，开大火开始收汁。锅中的汁水慢慢的收浓，并且煮开之后，这时候呢就可以把鸡蛋入锅了，让鸡蛋在汁水里面翻滚几下。当鸡蛋将汁水全部沾满，这时候就可以关火，撒上备好的葱花，这道菜就可以装盘了。装盘之后不要忘了这个汤汁儿，把它往鸡蛋上一浇，等一会儿用汤汁来泡饭也是非常的美味。就这煎蛋的口感，再配上酸甜的味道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要收藏、关注、点赞，我会每天分享不一样的美食。